你在这个社会上，你能不变心吗？重名厚利，人心马上就变了。啊，你学佛，学到最后怎么样？贫穷潦倒，学到没有人理你。啊，你自己生活都不能保障，这时候怎么办？你还学不学？还要坚持，这人肯定往生极乐世界做佛去了。啊，那我们知道灵魂不死，身有生死，灵魂不死，怎么要替不死的那个打算呢？啊，生生死不要紧啊，我们死了以后到哪里去？这是大问题。死了以后，当然最殊胜的是到极乐世界，亲近阿弥陀佛。我们今天走的这个路子啊，这是一条无比光明大道啊！到极乐世界干什么？就跟慧能大师见五祖一样，我来做佛的。我们到极乐世界看到阿弥陀佛，你来干什么？我来做佛的。那现在在这个时代，到哪里去找一个学生？天天找麻烦，他还欢喜跟着你，找不到啊！到哪里去找啊？啊，禅林宝训里面，我还记得有个公案。啊，名字我忘记了，这大概从三四十年之前看的，啊，我还曾经讲过，只讲过一遍。啊，有个出家人，亲近一个老和尚，这个大德。啊，这老和尚看到这个年轻人，就不高兴。啊，哎，可是这个人呢，讲经他天天都来听，听得很认真。啊，老和尚无缘无故，他也没犯什么错啊。啊，责备他，呵斥他，啊，他还是那么恭敬，啊，还是不走。老和尚在叫底下的人把他赶走，啊，叫他以后不要来，被赶走了。赶走实际上没走，啊，他每次听经在门外在窗口的，不让老和尚看见，啊，还是听。啊，过了几年，老和尚年岁大了，要传法。啊，他也躲在门外。老和尚叫传法，传给谁呢？去到门外把那个人找回来，要传给他了。后大家才晓得是啊，这是他有这些烦恼习气。必须要用方法折磨他，消他的业障啊！啊，所以古人，这个特别是选择传法的人，非常谨慎，非常严格。这个法世世代代相传。传下去了，现在没有了。啊，现在用古人这个方法，年轻人受不了。
啊，不能接受，所以法就断了，法就灭了。啊，现在要求是自动自发，少了，真叫凤毛麟角。啊，真正发大心，就是对这个法认识。啊，不认识，不知道这个东西好。你在这个社会上，你能不变心吗？重名厚利，人心马上就变了。啊，你学佛，学到最后怎么样？贫穷潦倒，学到没有人理你，啊，你自己生活都不能保障，这时候怎么办？你还学不学？还要坚持，这人肯定往生极乐世界做佛去了。啊，如果在这个环境里面，他退转了，他就又搞六道轮回去了。啊，在这个时候能坚持，可不是简单事情啊！啊，他要不在这个法里头，尝试到真味，啊，真正理解，真有慈悲心。学好之后啊，帮助一切苦难众生，续佛慧命，他就支持不了，啊，他会变心的。不是容易事情的，啊，不能受尽苦难，受尽折磨。啊，受尽羞辱，像人如仙人一样，遇到割礼王各界身体，信心不退，啊，他成佛了。啊，割礼王杀了他，他成佛。啊，这个故事在《大般涅槃经》里面讲得很详细。啊，真正知道这个好啊，在世界上再找不到有这样东西了。啊，它真正能帮助我脱离六道轮回。真正能帮助我消除无始业的业障，啊，所以经典成为法宝啊！啊，我们可以说，只有这宝是真的，其他世间的宝都是假的，都不是真的。啊，你要有这种认知，啊，我一点也没错误，啊，那真解决问题了。啊，我好像是在上个月，有个同学，我记不得是谁了，送我一本书，啊，就这本书，《凯撒军团》这本书，啊，我看了，看了，很受教育。这个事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这个军团2100年
罗马凯撒大帝派出来的，干什么呢？想征服中国。从罗马出发到中国来走路啊，走了3年呢、到河西走廊，就现在甘肃这一带啊，走这么长的路啊，那个时候走路没有交通工具，没有车啊，1/3是骑兵骑马的，还有1/3是步兵啊，到达中国来的时候，人大概就死了，在路上啊，死了1/3。啊，到达新疆的时候，啊，在那边打了几次仗，死了很多人。到河西走廊的时候，那个军队10万多人呢，大概只剩了1万多人的样子。啊，几次战争到最后，真的全军覆没，只剩200多人，全部自杀了。2100年，这个军团里面的鬼魂，现在是孤魂野鬼，很活跃啊。告诉我们一个什么事实呢？身有生灭，灵魂不灭。啊，那我们知道灵魂不死，身有生死，灵魂不死，怎么要替不死的那个打算呢？啊，生生死不要紧啊，我们死了以后到哪里去？这是大问题。死了以后，当然最殊胜的是到极乐世界亲近阿弥陀佛。我们今天走的这个路子，这是一条无比光明大道啊！到极乐世界去干什么？就跟慧能大师见五祖一样，我来做佛的。我们到极乐世界看到阿弥陀佛，你来干什么？我来做佛的。阿弥陀佛一定很欢喜啊！所以记住，念佛往生极乐世界干什么？去做佛的啊！不是做佛的，人家不收你啊！啊！你发说我来做佛的，这叫菩提心发足了。那真的发菩提心了啊！我们到极乐世界去做佛去啊！所以从前李老师教我们啊，告诉我们这些年轻人啊，聪明人要有前后眼呢 啊，看到过去，看到未来啊，过去在六道轮回造种种罪业。现在我们看到极乐世界啊，那我们将来选择这条路啊，这一生当中什么都能放下，我一定要把这条路走到底，走成功啊，那你就一点都不错了啊。要学种种法门，到极乐世界才学啊，今天所有一切这个精力时间全部用在求生净土上啊，决定成功啊。大经大论都想学了，法门无量誓愿学了啊，所以我过去常讲啊，四弘誓愿，怎么现在就修前面两条？众生无边誓愿度，这个要发；烦恼无尽誓愿断，咱就干这个；法门无量誓愿学，佛道无上誓愿成。这两愿留到极乐世界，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再完成这两愿。
稳稳当当啊，啊！现在我们利用这个高科技啊，我们用网络，用卫星电视啊，我看将来我的看法不会超过5年，宽频网络啊，进步太快了。取代了卫星就更方便了啊，卫星的成本高啊，宽频网络便宜啊，逐渐成本降低了，无论在世界哪个角落怎么用这个工具，都像在一起学习一样啊，这是一桩好事啊！啊，讲经的人少了，但这工具弥补了。啊，还是希望真正发心的人认真学教，续佛慧命。正法久住啊！靠谁？你期望靠任何人都靠不住，靠自己。我行吗？只要你发心就行。为什么？诸佛如来加持你，你不发心，他想加持加不上。真发心啊，真加持啊。啊，实在说，我们有什么能力啊？啊，无论在德行、在学术，跟古人一比，差太远了。这真的不是假的。啊，这么多年，在讲台上，跟大家在一起学习，全都是三宝加持。我跟大家讲真话了，三宝为什么来加持我呢？没人干了，我发心干，啊，就加持上了。你要发心干，他就加持你啊，啊，他发心干，佛就加持他了。啊，佛没有偏心的，谁真发心，就得到真加持。啊，这个里头有一条啊，是佛菩萨加持你的最大的障碍，是吧？名闻利养，有了这个东西在里头夹杂在里头，佛加持的力量就没有了啊。你只要能够远离名闻利养啊，那个加持就非常明显啊，非常的强烈啊，就发心就行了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